各位伙伴大家好。最近有很多小朋友上小学或者上幼儿园的小朋友会突然感冒，那很多家长服用了各种感冒药都没有治好。那这次感冒有什么特点呢？发低烧就是高烧到37.2、37.3不往高烧了，烧到这个地步。孩子精神状态还可以，然后有咳嗽，有时候有鼻塞或者有咳痰痰是白色的，然后摸额头有点热，两个手心比较烫有时候还有点鼻塞，有时候睡到半夜会咳醒。我女儿的这个学校也是有很多小朋友都中招了，有的选择打吊瓶打了一周也还没好。那我给我女儿呢我一看发低烧，然后手心比较热我认为可能是少阳症，我给她吃了小柴胡，吃完就退烧，但是过了40分钟左右呢，她有反弹，我一看鼻涕是青的流清鼻涕，我认为可能有风寒，可能在学校着凉了空调，所以给她吃风寒感冒颗粒，吃完烧也退下来了，也恢复到正常。但过40分钟或1个小时又反弹又烧起来了。那么去化验一下，化验血发现淋巴细胞的计数和白细胞都高说是病毒和细菌有感染。那这样的情况呢，用双黄连抗病毒，结果也下来了这个温度下来了，但过40分钟又上去了，然后又加剧了咳嗽，所以这个比例比较偏多。后来我分析一是这是个夏季温度较高，但温度高的同时呢，你像长春1个月下了20多天的雨，这个温度还很高，还连续下雨不见太阳，一定会产生湿热的外邪。那这种外邪呢，我们看它并不高烧，不高烧的情况下是少阳症，所以外邪湿热外邪侵犯到什么？侵犯少阳，导致少阳枢机不利，就会引发这种病症。那么为什么用小柴胡不见效呢？因为扶正的能力不够强。所以我突然想起来了，就是我们当初呢新冠病毒的方子就是从少阳开始调的。那么用这个方子效果有没有效果呢？我就尝试用一下这个方子，结果吃上一副，立刻烧退了以后再不反弹那效果非常明显，咳嗽也止住了。所以今天我就把这个方子讲出来。凡是我们这个听到课的在这个我们 APP 听到课的，家里小孩子这个感冒以后发低烧有咳嗽，另外呢通过血液化验发现淋巴细胞计数比较高，白细胞也高，所以有病毒和细菌感染，那么用这个方子效果就非常好。那这个方子我们熬的过程中这是大人的剂量，一般一副熬出2袋，早晚各1袋。小孩的话我们怎么煎药呢？我们去药店煎的时候可以把这一副煎出3袋来。如果孩子5、6岁的话呢，可以让他一天服用2袋，每袋100毫升当然如果孩子太小喝不进去，可以分批让他喝下去别急。如果8、9岁了那么一天喝2袋，如果稍微严重一点呢，也可以加服1袋，但距离要拉长一点。比如说早晨8、9点钟1袋，下午2、3点钟1袋，晚上临睡前呢9点钟、10点钟再给他来1袋，100毫升就可以。那我们来看这个方子：生黄芪60，柴胡15，北沙参15，鳖甲25，桔梗15，紫菀15，陈皮15，青湾夏15，地骨皮30，金椒20，树叶15，厚朴18，薏仁30，冬瓜仁15，桃仁15，生甘草15，乌梅30，青蒿30。我们看这个方子当中，它为什么退烧这么彻底我们小柴胡中它只有黄芩黄芩退胃中的热是效果很好的。但我们看这个方子当中，它秦椒、鳖甲、地骨皮青蒿退烧除热而且本身青蒿也是抗疟的。另外对什么？对病毒感染这个效果特别明显。青蒿呢要后下因为它容易挥发。然后我们如果
最早的时候就放的话呢，熬药过程中它顺着水蒸气就跑了，所以后5分钟或者10分钟之内下，这个青蒿的效果是特别好的。所以我们青蒿这个植物非常神奇我们中国一个科学家屠呦呦获得了这个诺贝尔奖，他就是研究青蒿的，说我们用水提、纯提各种方法提取青蒿，它的效果抗啮都不行。但是呢，我们给它搅汁儿这个搅汁儿取出的这个效果，抗啮基就有，说明这个有效成分灭病毒的有效成分，它是非常脆弱的说那我们如果产青蒿的地方在熬药过程中把这个青蒿给它拧出汁儿来，兑入药里喝，好不好呢？也可以效果很好。那么陈皮半夏输液后破这个半夏和陈皮大家知道燥湿除痰的，另外也降胃气的，加上输液和后破，主要是让胃气下行，配合桔梗和冬瓜仁润肺化痰，加紫菀和沙参养阴清肺，祛痰止咳。柴胡呢有退六经邪热往来的作用尤其少阳这个湿热之邪侵犯少阳导致这种枢机不利，那人会出现发烧的。少阳症发烧的时候就是低烧而且反复。说为什么老人感冒的时候呢，我们说它属于太少两感，就是太阳有病的同时少阳也有问题的话，它就是也发低烧有感冒，完了总有不好，这个感冒牵引到1个月2个月，或者好了以后又犯。这种发低烧反复总犯病的往往都与少阳有直接关系。少阳就是正气有点不足人体正气不足，抵抗外邪比较弱，所以一般老年人或者小孩子有时候容易得这个。但是这小孩子往往是什么，比如学习压力过大，运动较少。你看我女儿上学了以后，他们学校留的作业其实非常之多，回家才1年级就回来总写作业导致孩子体育课也少一些。还有一点就是1个月之内连续的阴雨天，孩子室外活动没有晒不着太阳，所以他体力会降低，所以班上很多小朋友都得上这种感冒，这种感冒还互相传染。那么柴胡的作用就是退六经邪热，尤其是少阳的邪热所以小柴胡里头它会有柴胡然后乌梅在这里的起的作用是生津，免费生津的作用。因为这里反复低烧会有内热，小孩子大便会有点干结一定会有的。这个乌梅它有生津的作用生津的作用。然后桃仁在这里活血去骨蒸的作用，甘草起和中作用。说这个喝上1袋就效果非常明显，一副喝完这个烧彻底就非常明显了，也不咳了。基本上3副连续吃3天，这个病彻底消失无影踪了。所以这个邪犯少阳一般我们西医可能觉得是病毒传染性的感冒病毒或者流行性感冒，但中医看来是什么呢？人活于天地之间最外表的皮囊，用六经辩证来说就是太阳之表。它如果你身体比较壮实，经常参加体育运动，那么人排外邪的能力就强，你这皮毛就特别坚实紧密，所以那个外邪侵犯湿热之邪，这不仅是湿热这个风寒暑湿这些外邪都会侵犯我们。你看为什么比较干爽地方的人比如说在陕西、山西或者活在东北的，他如果上这个比如成都、四川，他待一段时间，如果他不调湿热的话，或者他不吃点辣椒的话，他这个身体就会出现问题。女性可能会犯妇科病，男性呢会留白浊，就前列腺这个会淌出白色的脓，前列腺会有无菌性炎症，因为它不是传染造成的，它的这种湿热之邪从皮毛而入人体的太阳之表承受不住，不够坚实，尤其换水土了以后，这个饮食脾胃还受不了，所以呢会引发这些疾病这种比较小的。所以旅游过程中包括很多人出去自驾游要常备一些，尤其到潮湿的地方要备一些这个抗湿热的这些中草药。那邪气首先是什么？首先侵犯太阳之表，如果皮肤不够致密人体太阳就是缺少运动，内气不足内在的正气不足，这个邪呢就穿越了太阳之表，然后在没有到阳明之理的时候阳明之理的时候得这个病，阳明是高烧一夜高烧39度40度了，这是到阳明的时候会有高烧的，但没到阳明之前就是低烧，
所以这就是表里之间。那这个低烧就是指少阳啊。一般小孩的特点呢是感冒比较明显，成人啊有时候会嗓子疼，会口苦啊，他就不有一些低烧也不太明显啊。小孩呢反应体质特别明显啊，他会有低烧，然后咳嗽，但是精神呢还没有什么太多状态，因为没到阳明嘛，到阳明反应就特别明显了。所以呢，如果去湿热之地啊，或者暑湿的天气，人容易犯湿热之邪或者中暑湿，那这时候怎么办呢？一是加强运动排汗啊，加强运动，多参加这个室外体育活动。另外呢，多健脾扶正气啊，所以少吃一些比较寒性的水果。你像西瓜就是，我是最典型的体质，就我的体质，我从小就是脾寒，就3岁的时候因为脾寒就腹泻，差点人都没了啊，就是比如吃点凉饭，小时候3岁，结果就腹泻了，腹泻到一定程度都排血了啊，这个后来遇着个老中医才调好，但是我一直就是脾寒，这是属于先天的，但是我最愿吃的水果还是西瓜，所以这就是个痛苦啊，就是你是脾寒是不能吃西瓜的，但我最喜欢的水果还是西瓜，那这就产生一个矛盾啊。那说夏天到了，比较热的天气吃一个吧，吃一个，说少吃1-2块可以，我稍微吃多一点就会1回2回没事，要连着吃的话，就肚子一定会疼，就会腹泻，这就是脾寒的典型的体质。那怎么办啊？我就在吃西瓜之前先吃个附子理中丸，但吃完就基本没事。有人说那你就长期吃附子理中丸吧，你这样的体质你长期吃还不行啊。如果长期吃附子理中丸、附子干姜这种这个热性比较大的它会引起你什么？引起你助热引发其他问题，就会有可能导致你湿热。因为你的生活当中，比如偶尔熬个夜，或者对外应酬中不小心喝点酒，这时候肝胆中会有湿热，一旦有湿热的话，你用附子理中丸一吃，直接助湿热。所以有些东西像附子干姜这种比较热性的这个中药，热性比较强的，也不是这种总吃的。但有人有先天这怎么办？就得注意呗，克制自己。就像著名的中医大师黄元玉，他就是中虚中虚，从小就中虚，所以呢，他医术水平那么高他这一辈子也没调过自己的体质。这就是什么？这就是先天不足。就你在娘胎里的时候，你就这个体质了，娘胎里带过来的。这就像我们中国人在田径上和黑人比的话，是永远打不过他们的。所以我们的篮球，你看和黑人打永远打不过他们但是在乒乓球羽毛球领域我们就非常厉害，这就属于先天。就你先天的身体素质决定了你后天会得哪些病那你就注意防控吧，自律呗，控制好自己。有的孩子也是，有的孩子比如生来就挑食，那你是往上找吧，就是他爸爸妈妈中一定是有一个挑食的人，而且一定有一方挑食的人脾胃都弱一定有一方也是挑食，也脾胃不太好的。有人说那他妈妈的体格很胖的，很壮的，那你只是看了表面，胖不代表身体壮。很多胖人嘛，往往气虚，都是气虚就是什么？就是脾气虚呗对水湿运化不利，所以一身脂肪。其实不是他身体素质多好，而是他先天脾胃就弱。那父母中有脾弱的人，孩子也会脾弱，也会挑食，这就是先天。那只能在后天中注意防范调理和自律，在饮食上也注意。另外呢，经常服用中药来保养自己。其实这样的话，如果你很在乎自己的话，你的寿命也不会受影响，生活质量也很高讲这个话题是有原因的我们身边有个男孩一个很名牌的大学毕业的，学习也非常好，人长得也很精神，但是他有一个头疼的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不会谈恋爱。因为他在我身边嘛，我经常接触到他谈恋爱的女朋友。其实有几个女朋友，女孩真的不错，长得漂亮，工作也好，家庭条件也不错，女孩也挺喜欢的。但后来处着处着就分手了。后来我一了解原因这个男孩呢，就和女孩相处当中吧，太正了说男孩和女孩处对象，俩人熟了以后，男孩又搂又亲又抱的，总是不断骚扰女性，很多女生还喜欢这样，觉得很有风情。这个男孩是一本正
和女孩处起来一本正，就除了聊工作吧，他不会聊别的。就是给人感觉他的生活就简单。我和他在一起也是，我发现你就跟他聊公司、聊管理、聊市场，他就话非常多，一聊别的他就没话了。说这种男孩呢，实际上生活中看上去很多东西都不懂，他开车永远都二三十迈，我们要一起开车出去玩，大家都到了就等着他，他像个骑个自行车似的，非常慢，说明他开车呀，这个生活的其他玩的东西，吃玩啊，他都是比较低智商，唯独在工作上是高智商。其实这是一种智慧这种男人他必然会成功。但是生活中其实很多人有眼不识英雄，就是看不出来这样，所以他的几个女朋友都分手了。但后来呢，偏偏有那些就是很随便的女孩这种随便的女孩是啥样呢？很多人管她叫绿茶婊还有人管叫公交车，啥意思呢？就谁都能可以和她亲近，她来者不拒，就是很随便的一种女孩。这种女孩一接触上呢，这个男孩偏偏喜欢这样的。后来我明白了，这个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男孩在与女孩相处，他不会他不懂风情，所以他和那种很本分很好的女孩相处时他就累，两个人总也走不到一块去，因为男孩不主动嘛，很多女孩都希望男人主动一点，但是他呢是在谈恋爱和生活很多细节上，除了工作以外他都是零，那他永远不主动，导致对方女孩很失望，所以慢慢的都离开了呢，觉得和他处对象谈恋爱特别枯燥乏味，不懂风情，结果这男孩就很孤独。后来呢，就是那种很随便的女孩来了呢，大方热烈大胆，直接就扑上去。这男孩反而觉得很好，但是他身边的人呢都看不惯，觉得这男孩这么优秀好大学毕业，工作也好，个人事业做的也非常出色，怎么和这种随便的女孩在一起呢？所以都不同意，都上去帮他给他挑黄道不让他在一起，觉得这男孩没眼光。所以这男孩到现在30多岁了，35、6了还单身。但实际上这个男孩在事业上还是突飞猛进的。你别看年纪轻轻，他28岁就已经是千万富翁了生活上面房子车呀都没问题，唯独是在感情上还是自己单身一个人这个感情问题迟迟不能解决。其实这就是什么？我们生活中很多女孩她不会看，当你找了一个懂风情的，和你会哄你会和你在一起玩的一个男孩，实际上他的精力都用在女孩身上，他当然懂风情了。而一旦用在事业上，他挣钱就不行，可能每月就6、7千块钱，买这房子还贷款还得需要女孩挣钱给他还。而这个男孩呢，他风情的确不懂开车也慢，吃东西也非常简单，穿衣服也不太会，但是他挣钱的能力非常可怕的。也就是说什么呢？他的精力都用在一件事上了，所以事业成功。而我们生活中很多人事业之所以不成功，是因为我们把有限的精力都分散在很多事上比如怎么追女孩，怎么约会，是吧？这个怎么懂风情，然后朋友有事怎么帮忙这个麻将怎么玩，游戏怎么玩，就是生活中这个精力分散成很多份，所以在正事在事业上反而精力不够用。其实在这件事上我比较有感悟，因为当年我一个人从家乡把这个铁饭碗的工作辞掉我出来来到城市打拼的时候，我就给自己定位了，我说我是一个很平凡的人，如果在这个这个喧嚣的城市里打下一片江山，那一定有方法。当时我就告诉我自己，就是集中所有精力去做一件事，宁愿亏欠身边的人。为什么我要亏欠身边的人呢？因为你身边的人可能是朋友、同学、亲人或者是比较亲近的一些朋友，甚至是你当时的女朋友。但如果你把精力都分给他们，你做正事的精力就不够用。所以呢，当时我记得在我的笔记本上我就写下这样一句话，就是集中所有精力去做一件事，宁愿亏欠身边所有的人，否则不足以形成绝对的思维优势产生爆破效果尖刀效应。其实我这个观点到底对不对呢？就是我也在不管它对不对，我认为是对的，我就在执行最明显的一次就是我在长春当时正在工作的时候，然后有一回我弟弟就来长春他去办一件事，
正常自己弟弟来到这里了，应该安排他吃住吧，我没有啊，我给他发去点钱以后就没管他，他自己安排吃安排住。好在我弟弟比较懂事，他没挑我，因为我觉得我的精力必须集中，因为当时我正办一件事，如果这件事松懈了以后，会影响我这个事业的进度。其实这样的事很多啊，很多人啊就会抱怨我是特立独行，不容易亲近。实际不是，是因为我宁愿一个人待着，也不愿把精力花在没用的事上。因为即便待着的时候，静静的时候也有冷静的思考，也能沉淀自己的思维，归纳和总结自己。但如果一个人的精力总被分散，分割成无数个小点，你就集中不了精力总结归纳自己，并且推理未来。举个例子，比如上午你同学来了，那你们聊一会儿啊，喝个茶，然后吃个饭。那中午的时候有人找你打麻将，你又去了。然后下午的时候呢，有人又约你啊，又谈事儿，又去了。然后下午临近黄昏的时候呢，又有人找你谈一些事儿，还有人说要结婚了，让你去帮着看会场。整个一天下来，你经历了5、6件事儿。你到晚上想看本书的时候，你突然发现你精力不够用了，你躺下就睡着了。也就是说，精力被分割成无数块的时候啊，你就消耗了自己。另外，你一天接触这么多的人，每个人都不是为你而设计好的，就像鞋似的，世界上并不是所有的鞋都是合脚的，有可能会挤脚。那么你一天经历了5、6个人的话，这5、6个人不一定全符合你。有的人性格偏激，有的人做事比较啰嗦，有的人做事比较愚昧，你可能看不惯会劝他，他听不听是另回事，但你劝他的过程中，你就消耗了自己精力。这样下去的话，你这一天属于精力上被消耗了。这几个精力互相消耗，互相抵消，你有些看不惯和不理解的事呢，还造成内心的矛盾，结果导致你的精力严重不足啊，做正事的时候严重不足了。但我这种观点，就集中所有精力去干一件事儿，宁愿亏欠身边的人，就这种观点看上去很冷血，到底对不对呢？其实没有验证啊。直到去年的时候我一个朋友给我放个纪录片，就是国外的一个纪录片。什么叫纪录片呢？它是真实记录的，不是电视剧。其中纪录片中有2个主角，这2个主角呢是兄弟俩，亲兄弟俩。奇怪的是，这兄弟俩全是走入历史书的人啊，都是将军。那为什么这个兄弟俩这么传奇呢？其实这里的兄弟俩，这哥哥也是个将军。在弟弟求学和哥哥住在一个学校的时候弟弟第一次来的时候，发现哥哥住了个地方就是个简单的小屋，屋里啥也没有，就2把椅子，一个桌子，完一个碗。弟弟说的，那我来了，咱俩吃饭，我得还买一个碗呢。那哥哥说不买，就用一个碗一个筷子。弟弟问为啥呀？他说我吃完了以后，你接着用我的碗吃。这弟弟很奇怪，为什么要这样？哥哥说了，如果多买一个碗那就增加了一个物件，不是花多少钱的问题，而是把这个碗的摆放洗刷都占用我们的时间要想成大事者，必须让生活简单起来，就是简单到只能一个碗。那我看到这个场景的时候，我就非常震惊，因为我觉得和我这个观点不谋而合。我是集中所有精力去干一件事宁愿亏欠身边的人。那这个哥哥的观点是让生活简单起来，这样的话呢，所有的事不干扰自己，宁可吃饭，哥俩吃饭的时候用一个碗，这样的话呢，能把精力集中在一件事上去学习做事。其实和我这个观点是不谋而合，就是什么意思呢？减少生活的各种干扰，把精力集中在一个点上，从而创造奇迹。那么我刚才给我讲那个男孩也是，其实他就是什么？他生活中你看处女朋友都不会，风情都不懂然后请客吃饭也不懂，但是他集中所有精力在管理和营销上非常出色，所以你看年纪轻轻就成功了。但是很多女人看不到这个英雄的特点，觉得你不懂风情，不会哄我，不会陪我玩，你就不是个好男人，结果果断放弃了。其实这个男人是个珍品，你要嫁给他以后，他生活简单，他感情会对你专一，他很珍惜你。第二点呢，他不懂风情，你陪他玩呗，对吧？你懂风情呗，慢慢他就懂了，对吧？这样的好男人培养出来以后，绝对是好丈夫。所以呢，我觉得女人其实应该做伯乐，男人就是千里马。生活中有没有男人是潜力股呢？但是女人不是伯乐，即使是千里马，他也没看出来。
反而选了一个菜马放弃了千里马。那我为什么要提集中所有精力去做一件事，宁愿亏欠身边的人？或者这个将军的哥哥为什么提把生活简单化去做一件大事？这个道理是一样的。为什么要这么说呢？因为我们生活中的人，我们的生活本来事就多。大家想一想，你看一只野鸡兔子或者是老虎在野外生活，它多简单呢。你看它不用买衣服，不用买鞋，动物都有了，也不用买兜，不用带手机也不用带钥匙。但你看人都多复杂，你出门的话你带手机，对吧？上银行得带卡吃饭的话你说你这个还得拿这个包餐巾纸上厕所那个，然后你这个穿衣服穿什么衣服什么鞋，你知道吧？头发处理的，身上的处理，手表这等等这一切，包括出门买东西刷银行卡信用卡，然后呢同事朋友结婚你随礼，参加婚礼去生孩子了你得随礼等等这些事儿。就是人生活就太复杂了，就是我们太多的信息干扰我们。说今天我参加婚礼了上午，下午参加升学宴晚上回来给老人过生日。你说这事儿多不多？就是我们生活中即使你不去想，人的事儿也特别多你事事都满足都去解决完了你生活还没有简单化，就导致本来就复杂的生活给你搞得一团糟，你的精力过度被分散。另外一点呢，这只是生活中正常的事儿，还有的人呢本来没事他还把事儿多想一想，就是本来一件小事他就总过分解读这个过分解读的事儿非常明显，有很多这样的事儿本来一件小事他就过分解读了。我们看比如说有的时候我们在网上刷视频，经常看到一些生活中的各种争吵不理解吵闹有的男的觉得生出的孩子不像自己，完哥们还开玩笑说这个孩子像邻居老王的，结果这男的天天跟媳妇吵架，然后去这个亲子鉴定去，花了钱鉴定完以后确实是自己的，但自己的疑虑才消除。那你过去吵到架呢，浪费多少精力就是这些没事儿没用的这个小事儿，其实消耗了很多自己。还有的是什么？比如说自己做某个工作某个项目挣了点小钱，挣点小钱呢其实低调一点好，结果换房子换车换手机，结果亲哥哥看到了，说那你挣钱了借我呗。他知道哥哥干什么亏什么两口子都亏，不借吧自己挣到钱了已经炫耀出去了，借吧借完不带还的没有还钱的日期，所以矛矛盾盾的犹犹豫豫的，哥哥反复催各种这个冷言冷语的说自己忘恩负义，结果借了以后人拿他的钱挥霍也不还，自己天天上火想这个事儿，这就造成了什么内耗，一个小事儿变得更复杂了。其实它消耗我们大量的情绪和精力，导致我们做正事儿的时候没有时间了。所以我们脑子里装太多的事儿会带来内耗。如果脑子里装着太多悬而未决的事情，我们的大脑就会不停的给我们发警报，让我们的大脑都去想这些认为很紧要的事儿，好几个紧要的事儿碰在一起就发生车祸了就比较乱，脑袋里只想一件重要的事儿，其他的事儿你都忽略了。所以成大事者必有亏欠，必须简单。所以中国有一句话嘛，大道至简，对吧？我发现最重要最有本质的那种真理和道理往往都是最简单的。所以有时候我一旦遇到很多事累的时候，我就告诉自己说我想简单的活着，就简单的生活，因为简单才能解决更多的事儿，越复杂越乱，越消耗自己，一旦被消耗了，人的精力就不够了。其实生活应该越简单越好不受太多干扰，但是有各种另外的原因让我们的生活呢有时候更复杂，事儿一多就会消耗我们精力，带来内耗，带来心累。这种心累呢是一场自己跟自己的斗争，把精力花在对付自己的情绪和心理矛盾上，所以心理学上管它叫内耗。我在网上曾经看到一件事，一个小文，他就讲一个人的心理状态变化。有一个人一个女人出去打车，上车后由于关门用力发出哐的一声，结果司机就回头瞅了一眼，
其实司机回头就是瞅了一眼，但有的女人过于敏感，她给解读，她认为不是瞅他一眼，她认为是瞪他一眼。那你瞪了我一眼，这个女的就觉得司机在仇恨她，所以她一直心里头惴惴不安啊，想得多。在这方面，女人一般想法比较多啊，女人心细比较敏感。男人其实看她一眼，可能角度不对吧，他就认为你瞪了我一眼了，所以心里的想法就多。所以生活中我们看很多这个领域啊，其实女人的聪明比男人啊更要细致很多。但是为什么很多女人的事业不如男人呢？我认为就是内耗，就是女人的心很敏感啊。比如坐一个车，一关门，司机瞅一眼，男人就不在乎了。但有些女人就觉得，耶，你瞪我呢，你瞪我，你啥意思啊？所以每当车子急转弯，这个女人都认为司机在借机发脾气。就像一个女人和男人吵架了，男人脱鞋的时候往地下放，哐啷一声，这个女人认为你这向我示威呀，你这向我发脾气啊，其实男人没有那样。所以这个女人也一样，坐车以后每次拐弯拐的比较急了，自己身子一倾斜，她就认为司机在宣泄在和她发脾气。但直到下车的时候她一直都认为司机在跟她有气儿结果下车以后呢，司机非常热情开心的帮她取行李，还跟她说再见微笑着。她这才发现自己其实想多了。生活就是嘛，有时候生活其实没那么复杂，但是有些人就把它想多了，想复杂了，搞得自己内耗和心累。所以著名作家路遥他在自己的作品《平凡的四季》里有一句话很经典，他怎么说的？说如果你不给自己烦恼，别人也永远不会可能给你烦恼。生活中有大多数精神内耗，就是因为自己想的太多，想过了超过了事件的本身，过度解读明明别人一个不经意的眼神，明明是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偏要杞人忧天，胡猜乱想，把小问题小事扩大化复杂化，导致自己内耗，导致自己心累。当一个人陷入无尽的猜想中时呢，他就容易内耗容易造成精神的疲劳，精神疲劳做事业精力就不够，导致大事很难成。所以呢，世上本无事，庸人自扰之。一个人要想降低内耗把事情简单化，就是戒掉那种敏感，心大一点，少想一点，才能活得自由舒心。我还是那句话，就是生活中某些方面有亏欠，或者某些方面有不足，不代表你是个笨蛋。为什么说有些人是大智若愚呢？就像刚开始我讲那个男孩一样，在你和女孩谈恋爱的过程中不懂风情，约会呢所有的东西都不会，就是逛街的时候和女孩是拉着手挎着胳膊呀，什么时候开始搂肩呢，什么时候开始拥抱接吻呢，他都不知道，所以导致女孩和他在一起很被动那么就觉得他很没有风情。说会处谈恋爱的时候的确带给你温暖和幸福，但不一定带给你婚姻和一辈子的幸福。这个男孩呢，谈恋爱不懂风情的确谈恋爱中很枯燥，但是他是一个有事业有成这个挣钱能力非常强大，而且对婚姻非常忠诚守义永远不会变心的一个好男人，但是往往被女人给漏下了。所以呢，这样的人反而都是成功人士。但是那些生活中这个懂风情善于语言表达沟通交流风趣的懂交际的懂算计的甚至口是心非的人，不仅我们朋友亲人同事都很多这样的人这样的人在我们生活中其实最大的特点就是让我们疲于应付，社交比较频繁，其实感觉很累的所以有时候生活中我们发现有些人，比如别人结婚，他去忙着帮着张罗那订酒店看债，怎么车队研究各种花，甚至帮着张贴。生活中的确需要这样的人，但这样的人往往都一事无成。我观察过这样的人那这么多年来我看很多人结婚，专门有一些人干什么，跟你跑的订饭店，跟你跑的这个采购各种物品，然后布置婚房，这个宾馆，这各种张罗，婚礼忙的不可开交，你感觉是他结婚似的每次都这么忙。这样的人呢，把他精力都用在没用的小事上了其实雇个小佣人都可以解决的问题，你都浪费自己的精力。这样的人一般一事无成所以会做事，左右逢源，但事业上呢往往精力不够
啊，不能成就什么事业。还有一点，生活中我们要注意一些啊，比如很多素质不高的人，他偏偏是你的朋友和亲人，甚至你的同事和邻居，那么就不要接触，别看是亲人，也不要接触，因为每一次接触都是对你的消耗啊，造成心累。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比如有些亲戚啊很近，你每次见到他，刚见挺好的，但一聊天一说话，发现各种文不对题，你还改变不了，对方还特别愚昧，完你浪费了1小时2小时的时间，回了半天缓不过来啊，那你就不如远离，少见面啊。如果是防止亲戚生疏的话啊，一见面或者是偶尔去看看，给他扔一些礼物，很贵重的礼物，转身就走啊，让对方觉得你很好。你礼物到了以后，他不会挑你，但你别跟他说话，也别跟他交往，也不要把2、3个小时和他聊天浪费在那里。凡是钱能解决的事都不叫事儿，说不会因为你孤高清傲不跟他接触啊，你就是不是好人了啊，承受各种流言蜚语了。你可以买贵重的礼物嘛，舍得钱嘛，舍得钱把自己精力套出来了啊，不炫来的和他纠缠辨别聊天的那种尴尬消耗你，远离他呗，给他拿贵重礼物，知道吧？你要给他扔10袋大米转身就走，他永远不会说你坏话，但是你不会跟他聊天，为什么？愚昧落后啊，这是没用的话，放在那里有啥用啊？甚至有的人跟他坐一起喝酒，一喝30个小时，这种人啊，口里说出的话一句话有用都没有啊，全是脚底下的泥，没啥用。那你跟他聊什么用啊？占用什么时间呢？干脆脱身而出，把礼物往那一放。所以亲戚朋友还在，但是呢，你没造成什么对你的消耗，也不会心累，那就不如远离他，去做你什么，把所有精力去做你认为有意义的事儿。所以一生之中，我们的时间真的很宝贵，包括精力，防止宝贵的精力和时间被没用的人消耗。如果陷入这种没用的消耗和争议当中，即使你获胜了那你的得到是什么？你顶多得到一个评价，而你的事业因为没有时间和精力投入全部，那导致你事业无成。所以人生要有大成，要把人生简单化人生简单化，别陷入亲戚朋友和感情的纠葛当中没用的纠葛不要陷入这种争执当中把时间留给有用的事儿，有用的人所以今天你这话错了，明天你差个人情，后天你为什么不关心我了？这些没用的情绪这种宣导人际交往的这种劳累的事儿，比较劳心的事儿，这些纠扰人心的、纠葛人心的这些东西，它会阻碍你，消耗你的精力和时间，让你没法集中精力做一件重要的事儿。所以凡是成功者都是集中精力做一件事的人所有陷入生活中各种纠扰的人，导致精力被分散的人导致精力被分散成无数小块的人，基本一生一事无成。所以要想一生有所成就，生活无忧，过得自己真正想要的生活，那一定降低这种消耗，远离那些干扰你、纠扰你，让你的精力和心静不下来的人。